好，现在开始说明，我们要做有奖征答。好，你现在偷跑无所谓啊。有奖征答题目很简单，我们在两分钟内，请查出这四个单字，而且中文我都给你哦。这四个单字出现在课本的什么地方？我开始按码表。有奖征答，今年奖项缩水，去年我一个给50，今年缩水，今年给5块钱两个。好，两分钟计时开始。30秒。1分钟。好，等一下举手为准啊。好，保留啊，保留一下。1分30秒。2分钟到 ，OK， 好，来，那个，我们以举手为准，好不好？来，举手，你要回答哪一题？然后，如果说一本课本出现超过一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以所有的地方都答对为准，好不好？来，第一题，长篇无据出现在课本的哪些地方？有没有举手的？好，先保留哈，一位。来，第二个，内包子，有没有谁要先举手的？一位，再来第三个抗生素，要全部回答对才算哦。假设出现在30页、30个页面，就必须30个都答对哦。没关系，再来那个抗生素 ，OK， 发现抗生素的人 ，Alexander Fleming， 一个嘛哈，就一位嘛 ，OK， 好来那个第一位。你说，再说是大声一点，不好意思。78页，310。出现几个地方？你告诉我几个？两个。好 ，OK。哎，第二，先等一下啊。第二题，出现"内包子"这个字，请问出现？哎，对不起，这位。大哥，您刚才举手，请说。70页，一次吗？万一这次课本出现34呢？看到两个。你看到两个。三个。一页算一个，好吧？一页算一个。好，有没有其他建议？如果达到全对的话，我只给一半哦。还是我压力够，我做这一行，好，消化一下。等一下，可以，等一下改，好不好？第三个抗生素，觉得这次本课本出现过几次？来，请说。12页出现一次，还有呢？这些我跟各位保证，绝对出现在2个页面以上。还有没有？好，对不起，我等一下那个主动拿奖哦，虽然那个微博奖项，但是为了达到奖学目的。来 ，Excellent Framing， 还有谁出现在什么地方？
等一下，我们一人一题，先你好不好？哎，你没有回答过吗？十二月一个，还有没有？我觉得布莱米应该出现在两个以上哦。我应该比较出现机车一块赖，然后出现几个地方，嗯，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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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来 ，OK， 啊，为什么要讲这种话？好，这位同学，不好意思，是，哎，洪小姐，请教一下，你说修改答案，你要修。310跟 723， 为什么你这样子讲？你那300多页吗？为什么差后面？你怎么知道后面有生字？没有，你看大家都搬前面，只有你搬后面。哎，对不起，暂停一下。哎，但是那包纸出现在几个地方？10元。那包纸几个地方？去年比较高，去年大手笔50元，今年小一点。来，那包纸出现在什么地方？这位男士，您刚才回答的是？哎，没有地方印嘛 ？OK， 好，那来第三个半谁回答的？哎，你是回答抗生素还是布莱姆？抗生素。好，出现在什么地方？十二页再来，69再来，59，你怎么从第一页翻到500多页去了？叫你来查 index。好嘞，下一个，布莱米，刚才谁举手的？第几页？12页还有吗？找不到了。那就放弃机会，把它给我封了。买主家巧克力都不够。来，看看谁要把握的？布莱米。哦，感觉有人找到对的方向了，开始往课本最后一页翻回来，对不对？而不是从第一页翻过去。来，布莱米，没关系，我们很多时间，今天这么多时间，我可以耗到下课，没关系啊。全班补充过来这5块钱了。哎，再说一次，妈切掉了，不好意思啊，那就下次再来了。去年那个报告，一个给50块，那个意愿超强的。今年阿元的那个预售减缩了，预算没那么高，所以啊，大家动力比较小一点。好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停止录影哦，接下来骂人哦。啊，开玩笑，阿元不太会骂人哦。